那天才很早起去买那个咒术回战的甜心卡，伏黑会的。对，为了我们家美谷咪呢，所以非常早起的去买了那个好吃的薯饼，然后跟好吃的麦当劳早餐，就为了就是买那个伏黑会的甜心卡。结果后来到家里的时候呢，然后就打开手机，发现一个未读讯息，点开他就说，记得前几天吧，你为什么才会自己去买？其实前几天有个渊源，才弟弟问说你要买那个甜心卡吗？你不是喜欢伏黑会？我说对啊，然后他就说要帮你买吗？我说哇天哪，天要下红雨了，我天啊！然后我就说好啊，他就说不要，谢了哦。那你问什么东西了？我就想说好那算了。然后结果呢，那天就自己去买。他中间也都没有说什么东西，就是你知道吗？就是问你说你要我帮你买吗？就是好啊，不要。好啊，那你不要啊，你不要啊，奇怪了，结果那天他就突然说我起床了，我想说8点多，那时候其实还没有出门，然后就说什么东西，后来买完东西之后呢，大概到10点左右吧，他就直接拍了一整套，就包含那个 Nobara， 然后什么5条悟啊，然后还有我们家慧跟那个悠人的甜心卡，他一次买了1组，然后他就说那个我买了，然后我就说哈。我就不好意思跟他说可是我也买了耶。然后我就说我看他要搞什么，我说我怕他又跟我讲说谁的，我就说那个伏黑会是我的，说我要那张伏黑会这样子，我就想说婆婆嫌多啊，两个，然后结果你知道吗？他说全部都你的，我就天要下红雨了。之前这个是血统是遗传的，才的弟弟非常喜欢假面骑士，就是每次去看到那种一番赏，他就会心动。最喜欢的是那个兔坦，就是大家知道假面骑士的呱呱们应该知道兔坦吧？对，逼得懂。然后他就很喜欢，但兔坦的那个选项就非常少，他就是觉得他自己可以单抽入魂，就每一次都抽完，每一次就用那个零用钱就这样子花在那上面，然后他就会很难过。他就说没关系啊，这个我也喜欢。我说你少骗人。后来呢，身为一个称职的姐姐，就自己偷偷的去下定，人家已经抽完了。对，没错，身为一个赌徒支持，必须让自己的弟弟也是赌徒支持，就买了。然后买了之后呢，那天就放在他的书桌上面，就想说他应该差不多要回家了，然后就赶快躲到自己房间去。然后他就冲到我房间来的时候，我就知道完了，发现了。他就说你怎么有这个？我说你以为吗？你以为是抽到的吗？不，我是用买的。对，因为弟弟是真的很喜欢，而且弟弟看起来很难过，你知道吗？他就说没关系啦，这个也不错啊，它就一个束口袋，然后我觉得还行。没有看他，我真的不是因为觉得他我才不是什么好姐姐，我只是想说看他很难过，我看了会很烦而已。我也没有在那个发售的第一天就去帮他把所有熔龙鼠的周边都买回来，真的没有，真的。他是认真的很开心了，好啦，其实看到他开心我也没有特别开心，但就普通开心。我没有。我一定要跟大家讲一下，昨天我们都在试什么，你们知道吗？我们在练那个可不可以放进去一下下就好。妈咪，如果你在看的话，我真的很抱歉。妈咪，小心妈咪，对不起。不是他唱得很好很厉害，知道吗？而且他那个精髓，进去一下下就好的那种感觉，一下下的，没事。我刚刚讲到哪？我们要叫人起床，然后要去克 attack。完了，叫不起来，起床。你有听到吗？玛丽起床。不是，我怎么一点要醒的感觉都没有？起床，玛丽，起床，兰起床了，兰起床，玛丽起床，起床。没有，玛丽想说你有打2通电话的机会，所以我睡在沙发上。你睡在沙发上？你又睡在沙发上？打给他。不然你来我房间睡啊？背我。好，我去背你，等我一下
好，我好啊。走来房间来，我床都铺好了，来睡觉。对，我要收集2只那个安详的狼跟安详的狐狸。我觉得你脚不行。我也觉得我脚不行啊，我觉得我要物理攻击。你为什么有 A 口？哦，因为我想说这样子比较有感觉的。起床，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你也太难过了吧！气死了，直接笑出来。可不可以起床一下下就好？可不可以起床一下下就好？幸好他们2个没有早安吵我的机会。然后接下来我们换我们的蓝啊。我预感会完全交。哇，看来我们的蓝是要想到它结束了。太好了，完全起不来。2000 years later， 结了。你觉得你会听到谁的声音？他没醒。你在扩音，我要吵他起床，快点！蓝河去看到他。什么？不行，我决定我要使出攻击！起床！哈西路有铃兰开了，苏比一口，哈西路有铃。有吗？这样有感觉了吗？没有，是没有感觉的。救命！再见美丽世界！再见美丽世界是什么东西？哦天哪，我已经无计可施，我好无能，我连哈姆太郎都叫不起来。结果你2次电话叫醒的都是我啊！对呀，又你，可是你听起来比上一次醒很多了，大感谢。所以你们要起床了吗？不起床我要继续了哟。我要牵你。哈？我亲，哇，出去了。一个精彩的梦。嗨啊！好，我们有一只安详的狐狸来了，然后另外一只，蓝，对啊，蓝还没过来，要不要把它抓过来？抓不过来。那我要去抓了吗？用扛的，用架的。跟丢。更 Lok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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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更 Loki， 更 Loki， 我要去跟我们家的懒懒了。来，走吧，玛丽，我们先去跟。好，这个麦我就不关了。我是傻，我是个傻。啊！不行，我要开，我还有早安呱呱耶，对不对？睡觉呱呱，对，我直接晚安呱呱，我不。很赞哎，他们可以看到。哦，请问一下，目前现场的观众有任何一个人对于2合1的早安呱呱跟晚安呱呱有兴趣的吗？然后他丢回去睡觉。没有吧？我今天好不容易早起的耶，已经早了。可是通常我就不会再睡回去啦。你们不可以这样子，你们是在劝诱吗？你们2个要睡觉？劝诱，我在劝降。我不要，我就不要，我就不要。去睡觉，去睡觉。鲨鱼爆红啊，那个各位宝宝们，好，今天大家都辛苦了。刚刚其实挺混乱的。3位晚安，各位，我们对他们说，玛丽说晚安，蓝已经没了。对他们没得很快，但很快乐，对。你知道吗？对啊。一生一起走，包含睡觉也是。朋友一生一起走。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谢谢呱呱们来今天的晚安呱呱。那我要睡，我要睡了，我原地开睡了。大家晚安，我原地关灯，大家仔细看哦，我要施展我的魔法了哦，看着我，3、2、1，好，太好了，晚安呱呱。赶快去吃饭啦，然后吃个早餐，吃个午餐都可以。然后今天上班上课，呱呱们加油哦！对，他们要你吃晚餐。
不是，也不是，不，我早餐都还没有吃哎。对呀、还没吃早餐。等一下可以吃早餐啦，开心。是